我要补充一个上一集没有说到的点啊，你这边长压的话，可以进入单体游玩模式，好不好？No sir， 我是什么叫干呢？来，各位，今天的话，我们再介绍一下新品。虽然最近它的评价多少支持一下，毕竟代理版已经出来，而且价格我觉得算是便宜哦。老实讲嘛，所以呢，我们就马上拿出我们的斗气。来，各位，就是我们的 Ultraman Trigger Power Type 跟 Sky Type 两种形态的一个钥匙，好不好？因为毕竟这一次的 Ultraman Trigger， 我个人觉得就是属于那种比较常规的乌托邦啊，所以呢，它的形态的话，理论上应该会比较少一点啦，理论上啦。然后像以前 Tiga 也有这样种形态，所以呢，基本上我个人觉得你最少一定要把这个跟这两个全部收起来，因为呢，这样才算完整啊。没有意外，可能 Trigger 到这部剧结尾的时候呢，它的最终形态应该会是闪耀 Trigger。不知道 Tiga 的一个思路来讲的话，毕竟前3集可是满满的致敬我们的 Tiga。然后完全说，我买的是代理版，内容物搭载算是丰富，然后呢，它的价格我买一个也才280块，非常的便宜啊。所以呢，有兴趣啊可以去买一下，好不好？好，那我们讲完之后呢，我们先看我们的 Power Type， 再看我们的 Sky Type。Power Type 啊，基本上它是采用全红色的一个包装，因为呢，这个形态就像主体也是采用红色作为主体啊。因为呢，在乌托邦里面，基本上红色也比较代表力量型的一个象征啊。然后呢，这边我要写的 DX 这个钥匙的一个名称，再来就说它这边一样是有搭载一个声效，我们从这边就可以看到红色的一个 Trigger 钥匙啊。这一次的话可以看我们 Power Type 的一个形态啊。这一次 Power Type 有个很特殊的点，就是它设计的话基本上有点像是 Seven 啊 Max， 我个人觉得这种设计基本上设计也比较像是力量型的感觉啊。然后呢，这边的话就是一些它的声音，主要是在联动我们这个圣光棒。然后基本上这边的话就看我们的 Power Type 的一个形态，联动我们的枪模式、圣光棒模式，然后一样可以联动我们的圆环，这样三者都是可以做完美联动的。跟大家说一下。那我们讲完之后呢，开箱来，各位，这是我们 Power Type 的一个钥匙啊。然后呢，我个人觉得他们这次选的这个红色啊还不错哎。老实讲，这一整支的话就像采用红黑作为一个配色。基本上就算是这一次的一个标配吧，就是一个代表色再配上黑色这样的一个设计。钥匙的上端差不多长这样，并且的话也有这一次的一个标志，因为看出来这一次的这个应该是属于人工的一个产物。然后呢，这边的话就是一个类似那种彩绘玻璃风格的一个 Power Type。其实这一次这个图像我觉得设计很棒，让它看起来更加有神秘的感觉。然后整体它是采用类似那种有点反光贴纸啊，所以整看起来也算是非常漂亮。编号的话基本上是属于02，真的彩绘玻璃这样一格一格设计啊，让它这整个看起来超级壮哎。然后下面的话差不多长这样，然后侧边的壳也这样稍微转一圈，背部的话也有个条码。然后呢，我们稍微压低一下。钥匙模式啊，基本上一样，只有大家一种音效而已。我要补充一个上一集没有说到的点啊，你这边长压的话，可以进入单体游玩模式，好不好？我们示范一次给大家看啊。各位有没有？乌托邦的东西就是这么的佛心啊！基本上你单买这钥匙也是可以玩到变身音效，就让你不一定要绑我们的一个变声器啊。这个点算是在 Kamen Rider 里面看不到的，好吧？因为 Kamen Rider 就是要逼你买全部的东西。变身音效的评论我们留到等下变完再说。再压第二下就是照我们的圆环。然后呢，再压第3下就是一个必杀技的音效吧，基本上一共是搭载这3种，跟大家讲一下。所以呢，代表说，如果你只是单体这钥匙玩，其实还是会少一个必杀技啊，少那必杀技还是要依靠这个才可以。那我们讲完之后呢，我们现在就马上来进行一个 Toriga。这样子我们就变身完毕了，好吗？我个人觉得它没有新增一些点去区分原本的复合形态，我觉得非常之棒。我们一个一个点跟大家讲一下。第一个点是它下面的图像基本上有做个区分，你插入什么钥匙这边就会显示出你是使用什么钥匙的一个图像啊。这个设计的话，基本上就是常规操作。它刚才那个提示音是它的一个必杀技的名称，好吧？跟大家补充一下。再就是说这个切换形态音效，你会发现。
拉那个切换形态音变得更加的厚实的那种感觉啊，因为毕竟它是属于威力型啊。这个点我觉得真的不错哦，至少不会每一个人切换音效都长一模一样，会加一些元素在里面。它的音效方面是有做完全修改，而且中间这个计时灯哦，它改成红色的，因为本身这个形态比较偏红色的一个形态啊。然后呢，音效方面的话，基本上也从原本那种比较神秘气息的那种感觉啊，改成非常非常隆重的那种音效啊。毕竟是属于力量型的形态，所以呢，我个人觉得这样改算是蛮合理的。我觉得它这个音效搭载其实还是有一个小小缺点啊，但是这个缺点我个人觉得应该会在以后的完结纪念组补完。它这个搭载这音效啊，基本上是属于就是它飞出来的音效吧，而不是战斗中从复活形态切换那个音效。所以呢，我觉得比较可惜一点啊。然后呢，我们稍微听它搭载3种音效。这一招的话，是不是听起来很似曾相识，对不对？基本上它就是射出小光炮手里剑的那个招式，所以呢，那个招式没有意外，应该都是3个形态共用的一个必杀技啊。一样是招我们的圆环。这个话就像就是他的一个超必杀技，我觉得小招部分没有再帮他做一点修改，我觉得有点可惜。我觉得小招部分是可以修改，但是他们没有做出来，我觉得这比较遗憾一点啊。但是也没办法，因为毕竟他本来就有一把专武，所以他主要战斗手段还是以专武为主啊。我们 Power Type 结束之后呢，我们再换我们的 Sky Type。先跟大家补充一下，我这样一个一个介绍过来，不代表是哪个比较强，而是因应当下的情况，我们的 Trigger 它会更换它的形态啊。Trigger 设定情况就跟 Tiga 是差不多，就是因应当下情况去进行一个切换啊。然后呢，它这个整个包装就像采用蓝色作为设计，还蛮漂亮的。我们近一点看一下，最后的话就可以看到它这一次的一个钥匙名称，然后一样是 DX， 并且有带一个名声。然后这边的话就我们 Sky Type 的一个形态，我要先说 Sky Type 这个形态有个很棒的点，它把头上这个角啊，并且两边耳朵这个角啊做一个拉伸，拉看起来更加的锋利啊，因为毕竟是属于速度形态嘛。最后就可以看到它这个形态的一个钥匙，这边有它喊的一个名声，然后一样是可以配我们的圣光棒。这边的话一样可以看到它一个形态，然后一样可以联动我们的枪模式、圣光棒模式跟我们的圆环。我们讲完之后呢，还香，这就是我们 Sky Type 的一个钥匙啊，跟 Power Type 一样，它外观这个颜色居然是采用低彩度的一个颜色啊，是蓝色，然后有点偏藏青的那种配色啊，在没有涂装的情况下，低彩度会看起来比较有质感。然后整个话就像跟刚才的 Power Type 一样，是采用黑色，然后加一个主色调的一个配色。然后这边的话就有一个 Sky Type 的一个形象。然后呢，它的编号啊是我们03，因为搭上钥匙结构差不多，所以我们就直接按吧。第一个话就像一样是有一个提示声，然后呢，我们进入到钥匙单体游玩。钥匙能单体玩真的是不错，希望你也不一定要买变声器啊。一样是一个变声音、召唤圆环，然后加上必杀音这样3个配置。好，那我们讲完之后呢 ，Toliga。这样子我们就切换成我们 Sky Type 好不好？这个计时灯也是切换成蓝色的因为毕竟这个形态的话是以蓝色为主啊。然后呢，我们从这边下面的话可以看到 Sky Type 的一个图像啊。基本上这是它的一个必杀技的名称。有没有？它在这个切换音上面也是要做一点修正啊，让它听起来更加锋利，而且有那种风声的感觉在里面。基本上这个形态在音效的呈现上采用那种比较轻盈的音效，因为毕竟这个形态会一直飞在半空中飞来飞去嘛。然后呢，再听它其他音效。
对，一样是那个手里剑的一个小招，一样招我们圆环。然后呢，一样是有搭载我们的一个专属技，跟刚才一样，就是小招召唤圆环跟一个大招这样的一个配置。我们最后再来测一下，以枪模式情况下发动必杀技的音效，大概听起来会长怎样？在枪模式前，它怎么必杀一下听起来这么猛啊？这样子的话，就让我们将托利嘎前期最重要的3个形态给介绍完毕，好吧？然后呢，这是我个人私心啊，我希望托利嘎在剧中主要还是采用这3个形态会比较好，因为毕竟这次名号都打出去啊，我个人觉得中间再多做一些那种莫名其妙形态切换，我是会小小不满意啊。所以呢，我个人私心觉得这3个形态基本上对一个乌托邦来说就很够了，好不好？但是也不排除10几集可能会再多出一个更猛的形态，所以呢，我们就稍微期待一下复播后的托利嘎会怎么演，好不好？好，各位，我知道一定有一些观众跟我一样没什么时间，所以呢，我们今天的话就快速的带大家来逛一下我们的乌特曼的一个快闪店。大家请务必注意一下营业时间，防疫须知。我们这一次可以看我们的乌特曼 Zero。再来就是说这一次主打的一个巨型扭蛋机啊，有非常多的东西都是只能靠扭蛋取得哦，所以呢，你们可以尝试看看。然后呢，我个人也转了一颗，好吗？是扭蛋限定的哦。再来是这一次主打的一个巨型立牌啊。Jack S Taro Leo Eddie Ginga Victory X Gido of Rosso Tiger Zero Ultraman Z。Blue 只差一颗头，好吗？这次的话还有在帮贝利亚设一个专门的一个拍摄区啊。然后呢，我们看完之后呢，我们来稍微看一下这种比较偏向于实用性质的一个周边啊，其实还蛮多种类的，老实讲。还有以怪兽作为主题的周边啊，如果你比较喜欢那种古早味一点的话，这边的话也有大量的软胶可以做一个挑选，我觉得算不错，非常非常怀念。再来是这一次的一个限定弹珠台，最后就是我们万代系的一个成品道具，稍微给大家看一下 SHF 啊，然后大量变身道具这一组我激推。我们刚才逛完那个展览，对不对？我知道一定会有一些人不过瘾啊，所以呢，这一次他们展方也有寄了一箱55周年限定纪念产品给我，好不好？然后呢，这里面这些东西啊，其实我刚才稍微偷看过一下。假设你个人如果真的不太收变声器，然后也不太收 SH5 之类的公仔的话，这一箱保证可以满足你，好不好？里面都是蛮实用的东西啊，所以呢，我们稍微带大家快速的看一下，实用到不行，好不好？医疗级的口罩，它的口罩老实讲印的不错，基本上是这样的一个感觉。还蛮潮的啊！疫情必备的一个干洗手套组，这个也不错。还有一个55周年纪念杯子，蛮简约风的，放在桌上啊，放在办公室都算是蛮好的一个选择。再来就是55周年的一个纪念胸章，虽然我没怎么用过，但它是一个口罩挂绳。这一次的话，它要再多送我一个软胶Ultraman Dyna，平成3杰的其中一位啊。可是我个人更喜欢盖亚一点啊。所以呢，这一次50周年纪念展就帮大家做一个小小的开箱。那个展的网址啊，我就直接写在这边。有兴趣的话可以各自进行一个前往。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影片，如果喜欢请把这比较每周运动下见，拜。